过度反应是收到你的指令，远距离捉摸不定，但时间也能摆平。有太多不可思议，一直都乐此不疲，把心态好放轻，如果有超能力圈住你。罢工好时机，要与你注意，真的有些伤脑筋，疑虑太多余，闻到那空气只能够选择迟疑，如往常的忧郁，不然就去多看风景，一整晚的失忆，所有感受都为你。爱本就没有定律，反正我选择认命，呼吸随你的温柔变越来越轻，让我搭把手放下你的忧愁，找着习惯为你自由的冲动。如果你点头，我就不退后，多漫长的黑夜白天我都可以等候，碰巧着这个时空这座星球终于和你邂逅。